然后高中认识的同学今天要去台南，我们要一起搭同一班车，只是我要直接搭到台东。Go go！ 刚冲的，快点啦！哇，6:05的车，现在6:01。真的看起来像是傍晚。现在才早上7点呢。太阳公公出来。高屏溪。为了待会看南回的风景喝的，有够难喝。下一站，潮州。Next stop， 潮州。奥斯丹，柳州。换到右边，因为这样比较好看海景。林边溪可以看到大海，没有。之前有来过的芳寮，我超喜欢芳寮。下一站是枋山，枋山是全台最南的车站，刚刚是内石车站。有一只狮子。哇！枋山车站到了，全台最南车站，也很少车会停。现在在用手机拍，所以我没办法看地图，就没办法现场直播。但是我要说，南回真的超漂亮。第一次环的时候是顺时针环岛，现在是逆时针。这边是一个什么站忘记了，第一次经过的时候有查。这边好像也是一个什么，来的时候有经过，但我又忘了。哦，蓝天。蓝天，东部天桥，看到海了。这个一定要用亲眼看一次，从影片看都不准。
自己看比较有感觉。龙溪车站，龙溪车站跟金轮车站中间有一个多良观光车站，不会停，但是它还蛮有名的。待会不知道拍不拍到多良车站。就是这个，好像应该去另外一边拍。下一站太麻里，太麻里也是我这次环岛特别喜欢的其中一个车站。我最有印象的车站就是太麻里、芳寮、通霄这3个我特别有印象。太麻里最有特色就是你踏出车站看到的那一眼风景，超推太麻里，一定要来看。从车站外看出去，超漂亮。现在11:42，我到台东之后，我要搭下午2:22的车，所以我有3个小时可以逛，还有吃饭，对，吃饭。谢谢3005。南回铁路纪念公园，结果好像没什么。然后台东车站，我现在穿长裤，超级热，因为火车上冷气超冷。我上礼拜换到吹火车的冷气，吹到手指发紫。对，然后刚刚就穿长袖长裤，结果现在超热。现在这什么天气啊？西边不是在下大雨吗？反正很棒，天气很好，很赞。下一站卑南遗址公园。没想到早上手机就被我快把电用完了。我昨天还充到100%，结果今天早上刚才下车站就剩30几，然后就赶快坐在车站充了半个小时，40分钟，反正就坐在那休息。然后现在再继续，现在12:41，好吧，这比我想的近超级多，好棒，超棒！看来今天可以很快就吃饭了。我打算先逛完再吃，不然可能逛不完。不是为什么一个人都没有？我只能说超热，然后什么都没有，目前。来这边的功用就是，你可以跟别人说，我来过卑南遗址。好，我不知道，待会也许会改观。瞭望台西侧的，刚到展示厅柜台问我要不要买票，结果我说等一下，然后就跑掉，希望他不会太难过。今天没什么人，是不是因为今天是星期2啊？感觉有可能，平常可能没那么少人，超级少人。现在中午1:05，我到了西侧瞭望台。好，就这样，我要去东侧瞭望台。等一下，我想吐槽，他都从这边看得到兰屿，什么鬼？你在跟我开玩笑吗？我坐了2个小时的船去兰屿，这个应该是绿岛。好吧，我道歉。兰屿他说距离95公里，只有在天气十分晴朗时才看得到。OK， 收到了。然后其实这边还不错啊，要不是天气太热，不然这边其实真的还不错。虽然不知道怎么走的，但是从一条小路突然就走到车站后面了。这边也可以拍火车欸，超酷。那是自强3000吗？我好像到了耶！看来刚那个是捷径哦，
Lucky Me， 再往上走，这边对喜欢看火车的人是个绝佳的好地点。现在是1点36，已经可以看到进来的地方了。我已经绕一圈了，去看看这边是什么。哦，如果树不见，就可以拍石头跟火车了。啊，好热哦。好，那就结束吃午餐了。终于，郑重告诫大家，绝对不要空腹在下午1点跑来逛这边，会死掉，超热。超饿，买1送1看起来很棒，但我有点想吃世家。9线开往台北。2袋100，然后说是综合，结果只有绿茶跟山药。果然是生意人。然后我刚以为是下午2点40开车，结果发现是20。还好我在车站等。今天天气真的好好。这个是乐乐溪，如果没记错的话，不知道为什么误点了。5点4分钟了。下一站，瑞穗。三明下一站瑞穗。瑞穗，奥吉山，水尾。因为有一台区间车是玉里到花莲，所以我从台东到花莲中间可以下车，然后再上车。然后我本来想说要下丰田或是凤林，这2个再选。最后我决定我在瑞穗下车，毕竟我前几天去过林凤营车站，所以在瑞穗下也不奇怪。很神秘的决定方式。对，柱子上还是牛欸，乳牛。拜拜。我忘记这台编号是什么了，反正我下一台搭的也是区间车。瑞穗车站，天气好好，看起来瑞穗比林凤营好一点。我说车站，现在是4点半，我是5点半要搭车，但老实话说实话，我也不知道我可以逛什么，就四处走走吧。哇，第一家地图上看的没开，第2家看到的有开，所以就够，好吧，跟 Google 地图上看到的不太一样，菜单不太一样，所以我要前往第3家了，看看今天会不会是一场空，到头来一场空，不会吧？哇嘞，第3家连招牌都没看到。好了，我去买吃上便当好了，吃上便当总不会没开了吧？我不知道现在是什么状况。今天星期几啊？今天星期2。现在是什么状况？哦，jeez，还真的是一场空，哭啊！为什么奇美博物馆在这？最后买了一家路边的面包店，宏源堡，35块，很棒，应该吧？试试看，丹麦面包。结果瑞穗逛一逛吃的就不知道逛什么了，然后一只牛都没看到，但是有鲜奶，这蛮好吃的。这边写瑞穗欢迎你，结果这面包很好吃。我下一次如果还会再来的话，我应该还会再去吃那家面包店。结果这家红国堡根本就不在地图上，而且它真的超好吃，所以我现在再回去买一个面包来吃了。大推这家，
它真的很不起眼，但是真的很好吃。我已经讲几次很好吃了，但是真的很好吃。对，绿了。结果我就多买了一整条面包，反正早餐可以吃。现在可以回车站了。这条80，芋泥面包，不知道吃起来怎么样，但一定很好吃。说不定是用瑞穗鲜奶做的，最道地的鲜奶。瑞穗完胜林凤营，我是说车站，林凤营完全被比下去了。瑞穗车站还可以装水跟充电，林凤营完全没有机会，完全没有。4543，这台车好酷哦！这台车真的长得好不一样。下一站光复。光复旁边有一个糖厂，我第一次环岛的时候有去，只是我不一定会先剪前面的影片就是了。这一台的喇叭有够大声。快到了。光复到花莲之间我就没什么好补充的了，所以就跳过。最馋心偷吃，超级好吃，真的。本列车的终点花莲到了，请您收拾好随身携带的行李。右侧开门 ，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-hand side。哪里呀？天空超蓝。鸭子，现在快7点，我要搭9点的车回台北。天空好蓝啊，很漂亮。今天超赞的，整体而言，今天真的超赞。我从来没来过花莲后站，现在可以逛一下。其实后站看起来也蛮繁荣的。黑冠马路，你在这干嘛？在大马路上看到，很不寻常。哇嘞！结果这边的时尚饭包有开，这样我应该要买吗？我本来想买瑞穗的说，结果就这么到了慈济大学。虽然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要来，不知道住在花莲的感觉是怎么样。但我得说，住在中兴大学，住在台中真的很棒。住在台中的这一周，动摇了台北在我心中的地位。我本来是觉得台北真的很棒。但是台中地理位置真的太好了，我过去这一周能够坐火车到处玩，有一大部分都要感谢台中的地理位置。像是我昨天去通霄苗栗，超赞，通霄超级赞。好，题外话，然后前几天去集集车站南投，从彰化二水转车，然后还有去台南，对啊，你也不可能从台北坐到台南再回到台北，但你在台中就可以。我那天就是早上6点，然后8点就到台南了。反正就是台中真的很方便。然后我进来干嘛？哦，对，我刚刚说不知道如果住在花莲什么感觉。我本来很排斥住宿舍，但是住完台中、住完中兴之后，我也不知道，搞不好住哪都会有收获，搞不好住花莲很棒，搞不好我只敢讲而已。又有一只黑冠马路了，到哪都有黑冠马路，台大一堆。大家都叫它笨笨鸟、大笨鸟啊，因为我的名字里有冠，所以小时候妈妈会把它跟我连结。黑冠马路陈冠恒，所以我对它蛮有情感的吗？我也不知道。其实我觉得有时候离开台北也不错。你看，像花莲
住在这边就可以看星星，而且很清幽。不过我可能会觉得有点无聊。我觉得台中还是最完美的，就中兴大学很像一个度假村，就是住在那，然后去哪都可以，拍不到星星。对，中兴大学很赞，就是台中嘛，去哪都方便。那台北我可能是因为我住了快20年，我才会觉得它还好，不然我一直也都觉得台北是最棒的。反正这一次火车环岛之旅，我觉得收获很多。离开台北也算是蛮开心的，比较少有机会可以离开台北这么久。可能这就是为什么大学要住宿舍。大家说最珍贵的回忆就是住宿舍啊，我就是没有住宿舍。台大就在台北，没办法。这个暑假很难得，我以后应该也不会再这样玩了。我很把握，超珍惜，我超爱这个暑假。感谢 TR Pass， 我今天都没有花钱，因为我买7天799，火车区间车搭到饱，台铁的优良政策超赞的，还是拍不到星星。我爱台铁，赞。不对，我要感谢的人太多了，不只是 TR Pass， 我要感谢第一次环岛顺时针环岛的同学，然后住我借宿舍的同学，中兴的同学，还有一大堆人。我这次欠超多人钱，要感谢他们，不是只有 TR Pass，TR Pass 也是我高3同学跟我说我才知道有的，非常珍贵的一次出去玩。连续买了17天的火车票，5天是599，7天是799，所以我17天花了大概2000块在通勤上，超便宜。小总结一下好了，不然我先剪这部影片没有人看得懂。7月31到8月6号是我跟高3第一批同学环岛，然后8月6号到8号是跟高3第二批同学去垦丁、恒春啊，其实是住恒春。然后接下来就是一直待在中兴大学，对，真的很感谢我的同学。然后在中兴，基本上每天就是想今天要搭火车去哪玩，然后晚上再回到中兴睡，就睡在台中，然后去去彰化、去台南、去苗栗、去南投，大概就这样。结果在一家神秘的地方买了自助餐吃，虽然它本来好像是buffet，只是外带可以用称重素食什么自助餐buffet的，其实蛮好吃的。这家超棒，大推，便宜，其实也没有，他吃到饱是250，但是对我来说250里面的东西很值得。好，我什么时候变吃播了，我也不知道。我对吃一直都没有很要求，就是了，所以听听就好，结束。但我也得说，刚那样65吃超饱，我现在肚子超饱，然后还带了一个15块的绿豆汤走。现在8:08，我搭9:05的车，还有1个小时。我应该会去前站逛逛，也可能就充我的手机，因为我手机现在剩14%电。我要搭4039。这是一个很不起眼但是非常赞的小设计，超赞的。回台北喽！今天好漫长，但是很爽，超爽。但现在还有空多说一点话了，我以后也不会再这么讲那么多话。其实我觉得这次这机会真的很难得，我以后暑假应该不太会这么玩了。然后还有就是看大家都在往国外跑，我就记得我爸跟我说，先把台湾玩完，再往国外跑吧。然后我觉得我做的蛮彻底的，还不错。这代表我可以往外跑吗？我也不知道，出国真的很贵。我看着它打开耶，那我可以当第一批客人了。结束了，环岛，不对，今天第15天，我说1日环岛结束了。Go go， 看一下我的脚。这就是后遗症。我觉得现在可以提到的一个东西，就是上大学的感觉，可以算是总结大一吧。大学真的很需要习惯一个人独处，而我大一
还蛮缺乏安全感，非常缺乏安全感的情况下，就造成一些困扰。那大一这个暑假这样玩，我真的是整个暑假都在玩，然后也发生了一些事，然后我不知道，我觉得我有变得不一样，我是真的有变，而且也比较习惯一个人吧。然后像现在旅行也是晚上跟同学住而已，白天就自己跑。大学就是这样。那我不知道大二会怎么样，但是应该不会再像现在这么疯狂了吧？我觉得我应该想清楚，打好草稿再来讲，这样讲完全没有前因后果。对，我应该要先打好草稿，临时讲就讲不出东西，而且我国文又很烂，我国文一直都很烂。是要开车的没？还有7分钟开车，我有可能讲7分钟吗？可是我讲7分钟可能又卡掉一堆。算了，等我真的想讲的时候，我再把它整理出来。虽然应该是不太可能，因为太多要讲了。大一很多事情。我到底在拍什么？然后还有就是在台北待太久，可能所有回忆都在台北。有时候在别的地方抽离一下那种感觉，其实还不错。就是台北的20年的回忆太多了吧？不是太多，我在讲什么？我就说我不知道在讲什么。就是台北你走到哪都是知道的地方，比较难再创造新的回忆吧。所以呢，多旅行会有不同的想法，旅行看看，在不同地方制造不同回忆，应该会有成长吧。我不知道我现在在发什么神经，可能只是因为在等车开，还有5分钟，好久。好，不管了，我要卡掉了，不然我真的不知道在讲什么。最后来推荐一下好了，虽然我在其他天的影片应该也有讲过，但是我不会先剪其他天的影片，反正就是 TR Pass 超赞，一定要趁还是学生的时候蹭爆，超便宜。要出发了，一天环岛结束了，想到要回台北又有点不舍。今天真的过得，我讲不出话。今天过得真的很赞，很难忘，绝对是。其实我觉得我这几天把整个大学的分量都玩掉，玩了超级多，一直在玩，很开心，收获很多。那就松山车站见，结束。肚子饿了。我已经不知道讲第几次了，这是真的好吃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要一直录一样的东西，可能是在车上太闲吧。今天在火车上，好像第一次有了想家的感觉，然后好像第一次有了不想再搭火车的感觉。可能是花莲回来这一段真的太暗了，什么景色都没有，然后太无聊了。但是想家的感觉蛮奇怪，不太寻常。火车打到你，我很不意外。对，就这样，我要环岛一圈了。环岛完成，谢谢你4039。我现在顺逆时针环岛都完成了 ，Thank God！ 我要目送这一台载我环岛的区间车离开。Go, go, go.
friend。那今天的旅程就结束了，晚安。